哦，动漫区的朋友们，大家好，我是小明，今天又到了我们的这个每周三六零的时段，所以现在就让我来和大家回顾一下上周的这个车坛的重点新闻好了。第一则新闻啊，这个很红的一款车，它终于来了。那这个万众期待的 Honda City RS 终于在上个星期正式在我国公布了它的这个售价。不过呢，在讲它的这个价钱之前啊，我先来和大家复习一下这款车它有什么厉害。那作为这个顶级车型的 RS 啊，我们可以看它在外形上，它是采用了这个黑色的钢琴黑的这个 Honda Solid Wing 水箱护罩设计，这个我是觉得真的是好看很多啊。然后还有这个黑色的 Side Mirror 鸭嘴式的这个尾翼，以及它的后保险杆部分呢，是多了一个相当漂亮、相当帅气的一个扰流器设计。整体看起来呢，是比这个普通版的 CD 还要更加的 sporty 运动化。至于在内装部分，我们可以看到它有这个红色缝线的点缀。那座椅部分呢，它也是采用一个比较漂亮的半皮革，加上这个绒皮，也就是 suede 的材质，加上它有这个半液晶的电子仪表盘以及电子手刹，整体看起来是比较高级、比较 atas 的感觉啦。而在配备方面呢，这个 CDRS 还多了接近完整的这个 Honda Sensing 先进主动式安全功能。那相比起对手啦，它在这一方面还是比较厉害的，因为还多了车道维持辅助、主动式定速巡航以及自动远近光能这一些比较高阶的功能。那除此之外，这个 CDRS 还多了一个被称为 Honda Connect 的远程遥控功能。你可以透过你的手机来操作你的车子的意思啦。那除了可以开灯、关灯、解锁，还有开冷气这些基本功能以外呢，当你的车子 alarm 响的时候，它甚至还会通知你。最厉害的还是当你出事情的时候呢，这个 Honda Connect 还有这个 SOS 紧急呼叫的功能哦。可是这个 CDRS 啊，最大的不同还是在于它的这个动力系统方面，它搭载的是 Honda 最新的 iAMD EHEV 动力系统。那这个动力系统是由一具 1.5 L 的自然进气引擎搭配电动马达组合而成，这样的一个组合之下呢，产生的综合马力达到了109 PS， 但是最厉害的还是这个峰值扭力方面呢，是高达253 Nm 哦，让这台车在0到100的加速方面呢，只需要 9.9 秒。而且官方更是宣称它的这个油耗呢，只需要 3.6 L per 100公里，哇，这个基本上在同级来讲就是 win 到完了的了。关于这个 iAMD 的更多详情，大家可以点击上方的这个小白点，我之前曾经为大家解释过这个 iAMD 是什么概念来的。所以这台车到底卖多少钱呢？那根据 Honda Malaysia 所公布的价格啊， CDRS 在我国的售价为105950令吉，六位数的价格了。那对我来说，我是觉得这台车它在配备还有科技方面、技术方面呢，其实是蛮先进，然后蛮厉害的啦。而且还有就是它的这个油耗表现真的是很让人期待哦。第二则新闻，Toyota发布预告 Corolla Cross 要来了。那其实 Toyota Malaysia 是在上个星期在他们自己的这个 Facebook 专页呢就公布了一段预告，告诉大家3月25号会有惊喜。那是什么惊喜呢？我们基本上大致上是觉得 99.99999% 应该就是这个 Corolla Cross 要发表了。那同样的，在这里我也依照惯例和大家复习一下 Corolla Cross 是什么车来的。它是一款基于 Corolla 车系延伸出来的 SUV 车型，但是在体型上它并不是一个 full size 的 C segment， 而是被称为 B plus segment。 那主要是因为呢，大家从这个列表就可以看到了，相比起其他主流的 C segment SUV， 包括它自家的这个 RAV4 在内的这一个 Corolla Cross， 它的这个尺寸方面呢，各方面都是小一号的。那这一款最新的 TNGA SUV 车型在我国会有怎样的一个 spec 呢？根据我们所收到的消息啦，一开始这个 Corolla Cross 将只会以单一车型，也就是 G 版本先登陆我国，至于顶级的 V 车型呢，也就是 V spec 呢，则会在7月才登场。至于在配备方面呢，目前我们所知道的是，这个 1.8G 版本呢，它将会采用卤素大灯，然后没有这个 Toyota Safety Sense 先进主动式安全系统。而轮胎的尺寸方面呢，则是17寸。所以如果说你要这个 LED 头灯，然后你要这个先进主动式安全系统的话呢，那你要购买的呢，将会是这个顶级的 1.8V 版本。然后这个 1.8V 版本呢，它采用的轮圈也是更大的一个18寸轮圈。而在动力方面呢，我国的这个 Corolla Cross 将会搭载 1.8 L 的 Dual VVT-i 自然进气引擎，这具引擎基本上是和目前已经在我国停售的 CHR 还有目前还在我国销售的 Corolla 是一样的。这具引擎它的最大马力为 139 PS， 峰值扭力则是 172 Nm， 而搭配的变速箱则是可模拟七速的 CVT 无段速变速箱。那值得一提的是，这个 Corolla Cross 一开始将会以 CBU 的形式在我国销售，后期才会进行 CKD。 而且呢，当这个 Corolla Cross 在 CKD 之后呢，还可能会追加 Hybrid 混合动力车型哦。
最后就是售价的部分了，到底这台车来到我国会卖多少钱呢？有消息就指出，这一台车的这个起跳价格将会是在130,000令吉以下，也就是说120,000多了，可能啊，就不知道大家觉得这一个售价如何呢？以这么一台相当大量的一台 B Plus Segment SUV 来说，欢迎大家在下方发表你的看法。第三则新闻又是另外一个日系品牌了，那就是 Mazda CX-3 要在我国 CKD 了。那其实在之前 Mazda Malaysia 就已经确认了，他们将会升级他们这个位于吉打库林的装配厂进行拓展来，以生产更多 CKD 的车款，包括追加其他的车型哦。追加什么车款呢？其中就包括最近在我国蛮 hot 的这个 CX-3 还有被称为东方劳斯莱斯的这个 MS-3 Hybrid SUV 了。而如今呢，就有这个本地的投资银行啊，就针对 B Auto， 也就是 Bermas Auto 啦，进行了这个财经的评估，里面就提到 Bermas 已经获得这个日本 Mazda 总部的首肯，可以在我国生产这个 CKD 的 CX-3。而在报告里面更提到，我们很有可能在今年就会看到这个 CKD 版的 CX-3了。但是在我们向这个 Mazda Malaysia 确认了过后啦，确定了，的确是有这个消息，只不过呢，所有的计划都还在很初步的阶段。而 Bermas 的负责人也亲自表示说，这个 CX-3 啊的 CKD 版本呢，最快都要在2022年以后才会见到。But anyway， 这个 CX-30在 CKD 以后呢，到底会卖一个什么价钱呢？这个银行的报告里面就有提到说啦，一旦这个 CX-3进行 CKD 化过后呢，它的这个售价将有可能降低高达15,000令吉那么多。这也意味着这个 CX-3 在我国的入手价坎啊，将会拉低至不到130,000令吉的这一个 range 哦。以目前的这个市场反应来看，我相信如果真的是降到这个 range 的话啦，这个 CKD 的 CX-3 在我国的反应将会相当的好，绝对能够提升这一款精品 crossover 的竞争力，成为 Mazda Malaysia 又一款火爆的 hot model。 如果说这个 CX-3 在 CKD 过后真的是降价那么多的话，你会心动吗？第四则新闻，会有东瀛战神特别版 Nissan GTR50 在日本正式接单，我们来猜猜看它卖多少钱。外号 Godzilla 东瀛战神的这个 Nissan GTR 现行的 R35 车系呢，其实已经是面世很多很多年了，那但是到现在呢，这个接班人还是没有出现。而且早前原厂还和这个意大利著名的汽车设计师 Italo Design 合作，打造出更加前卫的终极的这个版本，也就是这个 GTR50 了。而如今这个奥迪版的 R35 啦，终于在娘家正式接单，卖多少钱呢？1.45亿日元，哇，折合到来那大概是500多万令吉哦。那说到这个 GTR50 啊，它其实是Nissan 和 Italo Design 为了庆祝 GTR 成立50周年，以及 Italo Design 本身也是成立一个50周年，就是双喜临门这样子的意思啦，而联合推出的一个作品，那全球限量只有50台而已哦。那虽然说这个 GTR50 它的基本架构是源自 R35 车型，但是呢，原厂还是为它进行了大幅的强化，成为了史上最强的东瀛战神。在外形部分不用讲啦，当然是由这个Italo Design超刀打造，而且是大改。我们可以看到它的这个车顶是 DI 了许多，那整体的这个车身线的设计也是非常的这个科幻，很酷的感觉，前卫。尤其是它的这个车尾更是保留了概念车型的这个前卫的立体式设计，包括了超级醒目的这个4个圆环，招牌的 GTR 尾灯，在这一台车身上它是非常的立体，非常的酷的。而在内装的部分呢，虽然说还是沿用了目前最新版的这个 R35 的内装设计，但是Nissan 还是有进行了一些些的改造，包括导入了大量的 Alcantara 还有这个碳纤维饰板。而且这个 GTR50 的车主呢，你还可以根据自己的这个喜好呢进行一些 customize 设计，也是包括在配色还有这个饰板方面呢，你是可以另外做一些不同的选择，凸显你自己的这个个性化。不过呢，这些都是浮云啦，因为这个 GTR50 它最厉害的地方还是在它的动力配置上呢。经过这个 Nismo 超刀改造升级以后啦，它所搭载的这个 VR38DEDT， 也就是 3.8L 的 V6 双涡轮增压引擎，可以产生高达 710hp 的最大马力，而峰值扭力更是高达 780Nm， 并搭配强化过后的6速双离合变速箱，以及采用这个 ADESA ETS 全时四驱系统的配置。整个 package 加起来过后呢，预计这一台战神它的0到100加速大概3秒左右就可以完成了。
入这个三秒台啦，这些都是在换装了这个大涡轮啊，加大的中冷器啊，强化活塞啊，还有高流量的这个燃油喷射系统等等等等哦，还有强化这个曲轴这一些东西进行 upgrade 过后实现的。那其实这个三秒啊并不是最好的成绩，因为其实现行的这个 Nismo GTR 235呢已经是做到 2.7 秒左右了，所以说它只是在 output 方面是最强，但是在加速方面呢它还是稍微比较慢了一点。那其实 Nissan 就有曾经解释过说，其实这一个纪念车型呢啊就是要漂亮一点，然后比较帅一点这样子啦，所以0到100的这个表现并不是他们的重点。Anyway， 这个 GTR R50 啊，如果你现在订车的话呢，预计在今年年尾就可以拿到这台车了。那以这个50台全球限量只有50辆的配额来看的话呢，手脚是要快一点啦。但是我缺的不是手和脚，而是那500万。好啦，那以上就是这一期的这个每周三六的所有内容。就不知道我们今天所说的这四台车里面，你有喜欢哪一台吗？还是你对哪一台有兴趣，想要入手呢？欢迎大家在下方踊跃发言。我是小明，我们下一期的节目再见。喜欢这一期的影片的话，记得不要忘记按赞，还有不要忘记分享哦。还有最重要的是订阅我的频道，拜拜。